我在去的路上了。你去了吧，人家不是说了吗？不去一趟怎么知道呢？再说，我看到杨野了。病下了。谢谢。你什么时候回德国？还记得我喜欢喝美式啊？不止美式，我还记得你常走的那条小路，记得你爱唱《晴天》。记得你解题的那些午后，记得你喜欢科比，记得你散步的时间，也记得你落笔的习惯。陆翔，文科楼很近，放学我们一起回家吧。曾以为分科等于渐行渐远，又为不曾走散而窃喜不已。那时我总说偶然，一起回家是偶然，在考场碰到是偶然。加油，能和你一起在小吃店告别17岁也是偶然。而你不知道的是，只有喜欢你不是我刻意而为。我到了。生日快乐，我没有失业。不知道20岁的时候我是什么样子。那20岁的时候，还是我们一起过生日。是小心翼翼的青春，所有喜欢被漫不经心裹藏着。幸运的是，我们之间没有无疾而终。愿你的年少心思不因岁月无疾而终。